人生的聚有定额，人生的散有其成，你无法所求，更无法延期。你以为落日天天绚烂的回头，晚霞夜夜的华丽演出，其实落日是时间的刻度，晚霞是生命的码表。每一个美的当下，一说出当下二字，它已经一笔勾销。总是在机会过去之后，我才明白，我必须学会把暂时片刻当作天长地久，把所有的旅居给予家园的对待。陪伴美群其实是我错失了之后的课业的实践。